大家好，我是阿杜，我现在是在湖北的武汉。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，就是长江的沿岸，下面呢就是长江。我现在是在上面的观光台这里，下面长江呢也非常壮观，下面呢是有很多的游轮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在这里坐上大船，去畅游一下长江，看一下长江水。这个宽阔的长江呢，它在这个长江的两岸呢，并不是武汉的同一个区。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一岸呢，就是武汉的武昌区，到对过呢就是汉阳区。那里呢就是武汉的长江大桥，它也是将这个两岸连接了起来。我们现在是又来到这里，大家都知道坐这个游轮呢价格一般是比较高，但是我们今天所坐这个船呢是只有几块钱，它是怎么回事呢？还能看一下这个长江景。我现在所在这条路呢就是临江大道，它整个武昌区的景点也是非常集中。我们前面来到这个地方呢就是中华路的1号码头，我们就是在这里乘坐轮渡，然后呢到对面一个武汉关。他这里呢是买票，我刚才呢就是在这里买了票。他这呢有普通人过去，还有这个电动车、自行车。我现在是已经买完票、检完票进来了，非常难以置信。它这个价格呢是1块5啊，1块5就可以这个坐大船，然后到它对面。它这个价格呢也相当于是坐这个公交了。但是呢，它这个坐船是在这个江面上行走，也是可以这个观赏景色的。我们待会呢就去看一下这1块5坐的大船，它观赏景色是什么样，它的船是什么样的。现在呢是很多人在这里等待，还没有开船。现在呢我们是已经进来了，现在呢是船已经来了，我们开始在这里登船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登船，人呢好像并不是很拥挤。这里呢就有船舱，四周呢都是玻璃，还有2楼，我们到2楼去看一看。它2楼呢就是有这个座椅的地方，我们找个靠窗户的地方。它这呢还可以到船外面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就要坐船到长江的对岸去。我们前面所看这艘船呢，它应该就是这个游轮快船。现在呢，它是已经快要开船了。看下面的水浪。现在呢，我们是已经离开了这个中华路的码头，到这个长江岸的对过武汉关那里。这是武汉长江大桥，那里呢就是龟山，上面的电视塔。它这艘大船呢，它在它的1楼可以放这个交通工具，自行车还有电动车，2楼呢可以有坐的地方，然后呢它的外面可以看风景。这个宽阔的长江上面呢，它上面所行驶的船呢也是非常多，有这个游轮，还有非常大的货轮。我们现在在这长江两岸的中间，在这里看两岸的风景。它这里的高楼大厦也是非常多，我们现在离这里也是越来越近，就像我们之前在以前的视频所看到它的江对面一样。下面呢就是滔滔的江水。现在呢这艘船是正在靠近码头，前面呢就是武汉关的码头。它是离所停的船呢也非常多，有很多的游轮。其实这个游轮价格比我们现在所坐的船价格要贵很多。现在是武汉关码头已经到了，我们现在开始准备下船。哇，它这艘船的人并不是很多，这是它的2楼，开始去前往1楼。每一个码头都有候船的地方，只有这个船来了，它这个门才开。这里呢是很多交通工具，他们也是在等待这个出船。它这艘船1楼和2楼的空间呢都是非常的大。现在呢我们都正在往外面去走。我们现在已经是出了码头，这长江的景色呢真的非常棒。但是我们这次坐大船呢是非常便宜，是我坐过的大船最便宜的一次。它的价格呢是只有1块5就可以从这个江对岸坐到另一对岸。当然呢，我们坐的并不是游轮，但是我感觉它所看的景色呢和游轮也是一样的。它这个船呢做的是非常惠民，它就是相当于这个江面上的公交车一样，为这个往来的人行驶一个方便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在这个湖北武汉1块5坐大船游长江的一个视频。好，那我们这个视频先这样，下个视频见。